逃亡之路暗藏杀机，死者身上毫无伤口。这是一场关于速度的逃亡游戏，但获胜者的奖励却是死亡。小黑和小白被动物袭击，小黑很快逃到安全点，而小白则慢悠悠地到达安全点，但小黑却死了。为什么？到达了安全点却死掉了，小黑该不会太着急，因为躲到动物家里羊入虎口了吧？不是，小黑还没那么傻呢。安全点真的是安全的吗？那里不会有什么埋伏吧？小黑和小白是士兵，他们以为的安全点其实早就被敌人埋下了地雷。小黑第一个到达，触发了陷阱，所以就……战争什么的太可怕了，不是哦。我想的好玩的，袭击他们的动物是不是有什么特殊的用餐习惯呀？就爱吃跑得快的？你该不会想说这样肉质会更好吧？哪有这种挑食的动物啊？小黑的死和动物无关哦。我有一个想法，小白和小黑会不会是仇人呢？小白是故意落在小黑身后的，这样他就能从背后偷袭，把小黑杀掉啦。我感觉背后都开始冒冷汗了。小白也太心机了吧？没有那么阴暗了，关系不重要。小黑的死和逃跑方向有关吗？这还能有什么关系呢？如果安全点是位于地下的话，地下深处氧气稀薄，空气也不流通，小黑可能就被活活憋死了。天哪，想一想都好窒息。你的想法好可怕呀！虽然不是这个原因，但你们确实发现了谜题的关键点。小黑的死确实和逃跑方向有关，但可以往上想想哦。上会不会小黑和小白在森林里被一只大野猪给袭击了？他们无处可逃，只能拼命地逃到树上。但小黑太胖了，刚到树顶就把树枝压断，摔下来喽。还有点好笑是怎么回事？但是不对哦。我有一个疑问，小黑身体是健康的吗？他会不会有什么疾病？比如小黑其实患有先天性心脏病，他们逃跑的方向是山顶，爬山途中海拔升高，诱发了小黑心脏病发作，抢救不及时就死掉了。小黑很健康，没有疾病，但你们已经很接近真相了哦。小黑的死的确和逃跑时的过程有关。和逃跑的过程有关？难道小黑和小白所处的环境会对他们造成伤害？是的。难道小黑他们是在一座火山上？火山上有许多有毒气体，小黑越往上逃跑，吸入的有毒气体就越多，最后中毒身亡。虽然火山气体危害很大，但哪有人这么笨会把自己毒死啊？这不也挺合理的吗？虽然有点道理，但方向完全错误哦，不一定是我们日常所处的环境哦。难不成他们还能在水里？你说中了关键点啊！我明白了，小黑和小白是在深海里的潜水员，突然从水底高压环境升到水面，会患上潜水病，体内会产生气泡，引起空气栓塞。小黑就是因为太快游上了水面，得了严重的潜水病而死。恭喜你们，答对了。